就是你愿意娶我的话，可以帮我把这束花收下吗？Little do you know how I'm breaking while you fall asleep. Little do you know I'm still haunted by 每天都是比我早起，比我晚睡，然后接我上下班。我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你总是会偷偷摸摸的翘班，跑到公司门口找我，带我去吃饭。不论多累，只要休假，一定会载我回家。自从我准备这个求婚，就是从你出车祸开始，就是你很怕自己会被截肢，然后想要跟我分开的时候，对，我就在想，我付出了这么多，我也想为你做点什么。然后我希望在未来的日子里，就是我们还是可以继续手牵手一起走下去。I love you till the sun dies. You 有没有吓一跳？有。我想谢谢你，就是在这4年当中，对我就是每一个细节、每一个位置都很，就是每一件事情都很细心的去帮我注意、去照顾我。所以你跟我说要分开的时候，其实。我超级无敌难过的，我就在想，我想说，我们除了那一天情人节以外，我们以后的每一天都可以跟情人节一样。这样子让我有点惊吓。好歹让我有一点准备。我要给你什么准备？我也不知道。让我又惊，蛮惊喜的事情啊！我会努力的，很快好。然后牵着手，牵着手一辈子的。